一根烧饼加入这肉，这肉不甜不咸的，吃着是真得劲。今个这雨下的连一天，连着几天都有雨，你看下多大。这才看看，咦，那再提不得劲。没事，把那个袋子。没多少了也。懂吗？这个懂不懂？中。哎呀呀了天，你切的这一点那一点没法弄。没事，这有年轻人他喜欢让它小块的。哦，好嘞，好嘞，这就可以了。谢谢。谢谢。那就这样说。这要6个，多少钱6块。就1块钱肉。对。大家好，我陈金长。这个老板想吃肉夹馍，我说不用吃那了，我说我给你做个老式回锅肉，买点烧饼夹着吃，这也可好，也可带劲，也可利口。我们河南回锅肉啊，我从小学徒，跟我师傅就是这学的第一个菜。不但外省有，我们省也有，做法不一样，各有做法，各有不同。咱这河南它就是咸鲜，微甜微辣，但是不能长辣椒油。我今天做的都是我们河南的正儿八经的家庭式的河南卖的炒回锅肉，5花3炒肉啊，你看1、2、3、4、5啊，5花3炒，大葱、姜、干椒，里头放这个东西啊，大家根据家庭的实际情况或生活习惯去放。作为一个老厨师来说，里头不能乱放，跟老师学的啥都放上，他吃了就是葱香味、甜面酱味、崩味。开火，凉水下锅，先煮它一下，把它这外边的粘液或者的血水给它窜出来，给它煮出来。很多老同志啊，看我的视频都知道，这里头放料酒、放葱、放姜，还有其他东西不要放，一点作用也不起，也是个浪费。我就是在饭店干，也不放这些东西，不能切得太薄了，这叫马蹄葱。这都给马蹄，斜刀切。一般的这个炒菜啊，都是片儿配片儿，丝儿配丝儿，块儿配块儿，切几片姜都可以了。这是干椒段儿，不切恁短，一个一节2节儿，切了以后拿住，把这个籽儿给它倒出来。不然的话，一个是看着乱，一炒这个籽儿也发黑。不要那么多。这血沫，你看现在的捞出来，这个血沫基本上都差不多都出来了。洗了一下，用这凉水一洗，其他油味它会减少一些。它肉它本身都有点腥味，但不是太腥。肉放进去，这就是白肉，里头不要虾味。煮熟以后，捞出来以后一晾，给它切成片，你调着吃也可以，蘸着蒜汁儿也可以，蒜汁里头加点芝麻酱更好吃。盖上锅盖，40分钟，锅开为止。咱不是给其他省那样7成熟8成熟，里头还带血筋，我们一定得煮熟。铁杆儿，好，晾一下再切啊。切时候它是很热，滑，一定要注意啊。这个切这个肉啊，它都是推拉刀，拉锯样。你看，就这样厚度。16岁入厨，那时候有个技校，它叫技校门市部。上午上课，下午时间，老师做了以后让我去做。老师吃了以后炒了一顿，长得太咸的，给家都是盐疙瘩，那是盐水儿，不知道放的太多了。因为第一个菜嘛，老师对我还是比较谦让。农村一个小孩抓住锅炒菜这可不容易。开始炒，先下葱姜，因为这个辣椒啊，它含着有油，到里头放的早了它容易沤。这几个辣椒放进去，你看这个葱慢慢它都塌起来了，都下溜吧，料酒，好了，哎呀，甜面酱，好了，因为量大，甜面酱稍微要多一点，酱油，好，这个猪肉汤啊。少下流一点，少放一点，放糖要少，就这么多都可以了，提它的鲜味啊。少放一点味精，就这么多都可以了。
多，就这些，就这么少。甜面酱里头加的有盐，盐不能放，有酱油，有甜面酱，再放点味精，这个味儿都基本上都可以了。这个菜不要勾芡了啊，按说出锅再放点油，这都不放油了，因为这个肉很肥。老板儿，今天给你做一个回锅肉哟。你说你吃肉夹馍的，回锅肉肉夹馍，咱自己给家买点肉，自己煮炒炒的，老式的回锅肉，比那还好吃嘞。吃点肉啊，吃不了油啊？吃吧。哎呀，再少加一块儿，中来，再加个辣椒，今个叫你吃带劲，这辣椒还弄一块儿。中来你这个。好，给你尝尝。这肉夹馍好吃，买那不如没这好。哟嘿，这是口下的怪大，一周我吃个辣椒，哈哈。咸不咸的？这味儿好吃，打110。哟嘿，打110。不少。我给你打劲儿啊，叫你多做点好吃的，给你打高分儿。哪一次我都是尽量做的，吃了肉有劲。你这烧饼加入这肉，这肉不甜不咸的。不甜不咸，你也说的，我说的了喂。哦，你吃呢？你吃中。我也说了这一口。我再吃一口，咱再给大家交流。我停不住嘴。你像这菜都适合家庭，这就是我们河南菜的家庭地道的味道，老味儿。希望同志们有时间了，按照我这个方法给家里人做一下。咱又有平台，不懂了就问，让家里人尝尝你手艺，让你小孩、爱人、父母亲也给你打分儿。这不是高兴吗？在一起吃饭，我们共同做好我们的家庭菜，提高我们家庭氛围。谢谢大家。